鄧小平明明對華國鋒終結10年動盪時期的歷史功績給予高度評價，為什麼還要說它只是一個過渡？鄧小平在一次重要談話中提到，華國鋒只是一個過渡，說不上是一代，它本身沒有一個獨立的東西，就是兩個凡是。這個評價可謂一錘定音。在鄧小平的歷史敘事中，華國鋒甚至不能算作獨立的一代領導人，只是從第一代到第二代之間的一個過渡。但華國鋒真的只是一個過渡嗎？1976年，周總理去世後，華國鋒開始主持中央日常工作。同年9月，毛主席去世，全國人民沉浸在巨大的悲痛之中。就在這個歷史的緊要關頭，華國鋒展現出了驚人的政治魄力。他主動聯絡葉劍英、李先念等元老派，在10月6日採取斷然措施，一舉粉碎了4人組的奪權陰謀，結束了長達10年的動亂。這一歷史功績，連鄧小平後來也給予了高度評價。黨和人民永遠不會忘記華國鋒在這場關係黨和國家命運的鬥爭中起的決定性作用。但在粉碎4人組後，華國鋒提出了著名的2個凡是。凡是毛主席做出的決策，我們都堅決擁護；凡是毛主席的指示，我們都始終不渝地遵循。2個凡是的提出，引發了全國性的真理標準大討論。在這場大討論中，鄧小平以實踐是檢驗真理的唯一標準，贏得了壓倒性的支持。1978年底的11屆3中全會上，2個凡是被否定，中國正式開啟了改革開放的新時代。但是，當2個凡是遭到批判的時候，華國鋒卻沒有動用手中的權力去壓制不同聲音。他說，這是一個重要的問題，要搞清楚從團結的願望出發，達到團結這種寬容態度，讓許多老同志對他刮目相看。後來副總理古牧在回憶文章中說了一句話，華國鋒是個好人，但好人和領袖有着本質上的區別。評判好人看品行，而領袖需要扛起國家的重任。鄧小平評價華國鋒本身沒有一個獨立的東西，是站在國家長遠發展的角度點出了它的局限。它沒有形成獨立的理論體系和施政綱領，只能延續毛主席時期的既有框架，很難完成撥亂反正、推動國家轉型、開闢改革開放的歷史重任。毛主席晚年曾經評價華國鋒是講老實話，是老實人。在複雜的政治博弈中，這個來自山西交城的老實人恰好能夠調和各方勢力，但也正是這種老實，讓他在歷史的轉折關頭無法做出超越性的選擇。但華國鋒在離開權力中心後的27年裡，沒有發表過任何一篇回憶錄，沒有寫過只言片語的文章，甚至在公開場合被記者追問時，也只講幾句不着邊際的話。那麼離開權力中心後的華國鋒是如何度過餘生的？他為什麼沉默27年？他晚年的生活又有哪些不為人知的細節？點擊頭像進入主頁，下集為您揭曉。